洗脸法，就是你不要拿那些什么洗面乳有的没有去伤害你的皮肤了，你就很简单的用牛尔老师的那个化妆水，超好用的，就沾一点在你的化妆棉上面，然后就会洗脸就好，就擦脸。我知道，我也如果在换季的那一阵子，脸会特别干，特别不舒服，我都会用化妆水洗脸，就是擦脸，就是擦脸，对，然后擦个2-3次。是白，可是重点是你的前一个晚上的清洁要做好，清洁很彻底，然后保养很彻底，每个程序都不马虎，再加上来一个牛尔的晚安冻膜，睡觉睡完了睡足了7小时以后，就用你刚刚讲的那个方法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我要检查一下，因为我要看一下 Lydia 到底有没有彻底的卸妆。来，我今天是没有化妆，我也不代表我昨天没有化。你今天没有化妆哦？我现在没有底，但没有卸干净是有可能的。可是我觉得你的那个黑眼圈有比较好哎，有遮啊。我们就直接倒一点乳液来看哈，因为乳液它本身也有卸妆的效果。我们来擦这个乳液。卸眼睛，不要卸眼睛啊！还说谎。好，我们擦乳液帮你保养皮肤。发生什么事？我想要看有多脏。你不要那么用力啊！我很轻，请你不要污蔑我。我好紧张哦，还好吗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耶！对，我们防黑粉底，这真的还好，因为它平常擦起来都黑的。对，这还新鲜。我再试试看。不要了。哦，我现在露身吗？对啊。有耳后是最容易。对啊，有些人就是洗都洗不干净。对，昨天有没有洗澡？有，但没洗澡。有啊，越来越黑了。我们都每天卸妆、洗澡、洗头哎。对。卸妆真的很麻烦哎。没救了，有救啊！现在王八也是，我们今天介绍一个很特别的，它倒出来呢像化妆水，它里头呢有用一种水溶性的橄榄油加进去，所以意思就是说这是水加乳液，然后一方面又可以卸妆，一方面又可以达到护肤的效果，所以对于你现在的肌肤来讲是最好用的。是，或者是一些人呢，像你这样子化了妆回家已经是残妆，对，然后这个残妆你回到家里的时候呢，第一步动作你就可以这样做，然后帮助你这个皮肤呢，马上呢把一些残妆去除，就不用再卸妆了吗？不用再卸妆，而且呢它有一个好处，你也不用洗脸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有些 OL office lady 回家，她当然要洗脸是最好的，因为洗了脸很麻烦，她又要擦护肤品，这样一直擦上去。对。那这个时候用一个方法呢，让她晚上的时候再保养、再洗脸都没问题。可是你刚回家的时候，你做什么东西呢？可以把一天的那个污垢啊、残妆啊去掉，就是用我这个方法。但是又可以不用水洗脸，又留下这个滋润的东西，让你的皮肤不要太干。甚至你可以不用眼唇卸妆液，你直接拿这个来卸，卸得掉。对啊，谁有做眼唇化妆？我现在就来卸。我有，我眼睛来，眼睛有睫毛，还有盖。假睫毛给你撕掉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哈。我没有抽脂心。好。他还粘双面胶，那我们就卸妆卸。双眼胶。哎呦，我操！哦，真的好温柔哦。不痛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就卸，也眉毛我们有没有画？好像有一点。好。你根本没有画，可是我昨天有画，但我没卸啊，所以就是有一点。就是残妆就是。有画没卸啊，好恐怖哦！你们都每天卸吗？对啊。经常每天卸。等一下，你在忙什么？你电都没有在开。太久了，不想卸。好，那我们再多倒一点这个。而且常常看他在全效手来手去。而且直接又能卸妆，但是又能取代化妆水跟乳液的效果。我们把它折成像这个小小像棉花那个棒的这个感觉，然后往下看，我们直接卸它的这个眼线。真的可以卸。
你别可以放心，因为它完全没有香料，所以掉到眼睛里头也是没问题的。有没有看到黑黑的？有，所以是有的。对，所以眼线也把它卸干净了啊。那我们再来卸哪里呢？这一片呢，还可以卸它的睫毛。不是，你刚刚用的这一些时间，你就去卸妆洗脸就好啦。你干嘛要浪费这么多时间，然后站在那边化妆水？对啊，因为卸妆洗脸完还要保养，可是这不是就可以？对啦，也对，少了保养。好。证明呢，它的这个睫毛膏卸的呢，达到90%，上面还是有一些睫毛膏的粒，真的耶，好厉害的这瓶，对不对？好，而且完全不刺激，其实有碰到眼睛，但是根本没感觉，对，不会刺激的，好赞哦！看你现在皮肤会不会觉得崩啊？不会，完全不会，而且也有透亮哎，有透亮啊，另外一边是比另外一边漂亮很多，对呀。